618卖1500多，超级便宜的华凌小冰棒，我们已经拆开啦，就长这个样子的单排铜管电子膨胀阀美姿压缩机。大家都知道，华凌是美的的子品牌 ，OK， 它的母品牌卖超级便宜的机子，到底是长什么样的？是不是只是华凌的一个换标机型？都是特价机，到底买母品牌好，还是买子品牌华凌好？今天我们就来拆这台我6182199买回来的美的 1.5匹一级能效空调，看它和1599的华凌相比，到底有什么不同？这个是老款的酷省电，不带 OTA 功能的，新款的酷省电 Pro 带 OTA 在线升级，性能一样，内机净重是 10.5 千克，外机净重26千克。看这个重量和单排的华凌小冰棒是一样的，但是它未必是单排。我们先拆外机。我们先称一下重量 26.35 千克。我们先瞄一下里面，看到前面有半排的，很明显它是 1.6 排。为什么差不多同样的重量，华凌小冰棒是单排，这个是 1.6 排？到底有没有什么乾坤？开拆。果然是 1.6 排啊，看起来应该是7毫米的铜管。露出真容了啊！1.6 排铜管，铜管的颜色看起来也挺舒服，不过每排铜管的长度明显偏短。我们量一下铜管长度，长的一排铜管长度77公分左右，短的那一排铜管长度46公分左右。虽然它是 1.6 排，但是长的一排长度只有77公分左右。而华凌小冰棒单排，但是长的一排铜管长度90公分左右。其实空调第二排铜管的散热效率是比不上第一排的，因为它所散热需要的风是先经过了第一排，所以说经过第二排的风它会更热。它的实际效率大概应该是第一排的 50% 左右，所以这 1.6 排铜管的散热效果大概相当于单排铜管100公分的散热效果，还是要比小冰棒的90公分要强一点。铜管直径7毫米左右，风扇叶片采用的是这种蓝色的回收料，当然也有可能是加了颜色的再生料，但是我更愿意相信它是回收料。虽然对使用效果可能没什么影响，但是现在像格力、小米甚至 T 小乳都使用了透明的原生料，美的是不是也跟上节奏用一下透明的原生料？它采用的是威凌34瓦1000转直流无刷电机，明确标注的是理线。其实这个型号的酷省电去年我们有拆过一次，用的电机型号并没有标注理线，今年已经明确标注是理线了。这里肯定有成本方面的考量，但是对于我们使用影响大不大？我觉得应该不大，但是消费者心里不一定会舒服。我们对比一下华凌小冰棒的电机，它采用的是中山大洋34瓦直流无刷电机，同样标注理线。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压缩机，同样用的是厚厚的原生料隔音棉。比较意外，这台机器没有采用美的自家的美姿 10.3cc 压缩机，而是用的一台海力压缩机，不过排量也是 10.2cc 的，比我们日常看的那些 9.8cc 的更大。很久没有拆到用海力压缩机的美的机器了，有可能是他自家的美姿压缩机不够用了。华凌小冰棒用的依然是美姿 10.3cc 压缩机，电子膨胀阀也是有的。目前我们拆到的美的 1.5 匹一级能效的机器都有电子膨胀阀，华凌小冰棒 1.5 匹一级能效也有电子膨胀阀。两台机器的主板型号完全一样，这台美的酷省电还有华凌小冰棒 Pro 压缩机、风扇电机还有散热器三大核心零部件都不一样。我比较意外的是，这台美的酷省电用的是海力 10.2cc 的压缩机。这两台机器到底哪个性能更好？后续我们空调大横屏的时候会安排。现在我们先看一下它们的内机。它的外观设计我认为还是比较漂亮，整体做工不错。这个盖板表面做了一些纹理的处理，看起来非常舒服。它的能效系数是 5.30， 额定制冷量3510，循环风量750立方米每小时，算是比较大的。酷省电，看名字就知道这台空调的调教是偏省电的算法。不过目前市面上所有强调省电的空调，它的调教温度都会偏高。它的出风口属于2代的导风口，它的这个导风板上面除了有一些小条纹，是没有任何凸起的机构的，这些小条纹应该是用来消音作用的。内机里面会有一块块这种小小的导风板，我们按一下遥控器的左右风，这些导风板就在电机的控制下左右摆动，从而实现左右送风。而华凌小冰棒上面只有一些固定的凸起的导风口，是没办法实现自动左右送风的。好，
到这里，入门级的美的 1.5 匹级能效机器酷省电我们已经拆完了。2199的价格确实很香，和同样是入门级的子品牌华菱小冰棒相比，它的外机用料还有内机的功能舒适性都要更强一些。华菱小冰棒其实是能用的级别，而美的酷省电已经向好用靠拢了。我们即将开启的空调实测大横屏也会有这2台机器，它们的实测表现到底怎么样？大家敬请期待。